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本期娱乐和健身，好听的音乐分享给大家。现在的网络歌曲抄袭简直就像喝白开水似的，这前脚刚踏进热歌排行榜，后脚马上就爆出涉嫌抄袭。尤其是今年，从简单的幸福到大风吹，还有其他的歌曲，这就不一一列举了。这抄袭的动漫萧清国简直就是大爆发的一年，难怪这些歌是越听越熟悉。我是一瞬间红尘里飘摇，数不完的阴晴换圆缺，半生风雪吹不散花落世界的眼泪。近期热歌排行榜第一的这首半生雪火得一塌糊涂，目前为止有20多亿的播放量，各大网红都在翻唱这首歌，唱的都各有特色，让人百听不厌。生活雪吹不散花落世界的眼泪，出爱情的甜美，看那一朵朵菊花爆满山，盛开在我们相爱的季节。就算海水枯，就算石头也腐烂，我的心也不会再改变。菊花爆满山是马伯演唱的歌曲，发行于2017年3月，那时这首歌也是神曲，火遍大江南北，大街小巷都能听到这欢快的旋律。而就在近期，菊花爆满山的词曲作者马伯发了条质疑视频，实锤半生雪抄袭事件，也引发了无数网友的热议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音乐唱作人马伯。最近呢，发生了一件很有意思的事儿。就算海水枯，就算石头也腐烂，我的心也不会再改变。这首歌真的非常的好听，大家对这个事儿怎么看？希望你们评论告诉我。看那一朵朵，要说音符就那么几个，难免旋律就重合，但这相似度也太高了，连原唱都出来发声了，但技术方面好像没有听到，没有任何的回应。小伙伴们觉得这首歌是抄袭吗？欢迎到评论区里面交流。喜欢的小伙伴点个赞，转发加关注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